为失业和事业困难祷告，主耶稣你说，不要怕，只要信。主啊，我把我的事业交托给你，相信你会为我找到适合的工作。主呀，你说有就有，命里就立，我相信坚信依赖你。主啊，求你赦免我寻找工作的迫切，更胜于寻求你的心。现在我要将心归向你，也把工作事业的主权交给你，求你在我的生命中的每一个层面做主，并且我要持续在赞美中经历你的帮助和预备，因为你的名称谓已变已谢，到如今你都帮助我们。你的名又称耶和华以勒，我相信在你圣山之上必有预备。因此我现在求你除去我的愁苦，以你的喜乐油膏抹我，使我靠主得胜和喜乐，做我的力量。主啊，求你赐信心和盼望给像我这样待业的人，帮助我们在一切环境中依靠你。奉主耶稣的名祷告，阿们。